如果你们有机会啊，真的要来趟徐州，这趟来徐州啊，又解锁了好多之前没吃过的美食。徐州的芝麻鸡啊，这家店开了有30年了，用了很久了，今天啊终于吃上了干锅鱼尾啊，你看这加了一个招牌菜啊，哇，太香了，太香了！蒜蓉蟹柳，这看起来也是炖的非常入味啊。徐州蒜鲍鱼啊，来徐州必吃的啊。点这几道啊，每一样都是招牌菜，迫不及待尝一尝啊！干锅鱼尾，这个啊，迫不及待尝一尝啊！刚刚在锅里炖的时候啊，我看着这个都馋的不行了啊！哇，你看这鱼肉，我天，这口太香了，太鲜了，真出乎意料好吃，鱼肉特别绵密的口感，而且特别鲜，我天，这一口。真香！哎呀，憨爆了！没有骨头，一口下去全是鱼肉。我天哪，焗的特别入味啊！你看，一口下去真的是鲜到不行了，那个海鲜味特别浓。我天哪，哇，绝了绝了绝了！尝这道菜，蒜香焗蟹柳啊！哎呀，这个蟹柳焗的，你看看啊，太软烂了啊！哇，这一口下去，我天哪，一口悬吊啊！真香！哎呀，哇，这一口简直了，香迷糊，真的，蒜香味太足了，蟹柳炖的特别的嫩。每一丝都是嫩到不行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哇，咱这有啥说啥啊！这老店这个味道啊就不一样啊！刚刚吃的前几道菜，每道菜我感觉真的特别令人感到惊喜。徐州芝麻鸡啊，这个首先这个啊，它这个芝麻鸡呢是炸这个馍片啊，看，哎，这种啊，地锅鸡是贴的饼。真好吃，口感还挺辣的。哇，鸡肉紧实有弹劲儿，最主要是炒的太入味儿了。一口鸡肉再配着一个馒头片，真香！哎呀，馒头炸的特别脆，蘸着鸡汤吃，好多芝麻啊，哇，这口能吃到徐州那个老芝麻那个香味儿啊，哇，这个馍片蘸这个汤汁吃，满满的就炒鸡味儿，这青椒味儿特别辣，特别足。它这个芝麻真是撒的特别多，这个芝麻绝对是画龙点睛之笔啊，非常香。辣青椒。这口徐州芝麻鸡啊，真的是馋了我很久，今天终于吃到了，爽！澳洲小伙伴，大家记住了啊，徐州不但有地锅鸡，还有特别好吃的芝麻鸡。